兄弟姊妹们，你们都说男的在屋里太辛苦了，叫我好好的对他。今天我把靓女们接下来了哈，你看，回来给他整的好起的，犒劳他哈。妈，你今天咋弄的？啊，我聊的，你都回了。啊。哎呦，你行不行？省起来一点给人家我抱一下。哎呀，他不弄起了。你说不弄就不弄啊？你看你吃老了然没吃汤啊？回来再给你留点营养的，好进犒劳一下哈，要不然爸爸记住哈，你只管起就行了，莫管那么多呀。你那又是整的个啥子回来哟？我给你买个东林电锅啊，就是煮完都用得到啊，这直接快哈，就你看我，你看啊。行不行哦？我等下去煮两道菜，你看一下嘛，行不行？我们现在做个汽锅鸡汤。先铺的姜片，把起的排放进去，再倒点南南喜欢起的配菜。该穿盖不加水直接滴10秒。我说你糊涂还不相信，煮汤水都不加呀？你都不懂了嘛？这个不用加水，水蒸气直接凝结成汤精华，安得很。还那个小方婆都安逸嘛，这个盖子平时都可以当放火用。是啊，你平时把菜备好在放冰箱里头当保鲜用。你看还很真实。看你那屋里起腊肉起上来，给我们整个荤蒸排骨起哈。那你现在屋里那么辛苦，我就不出门了嘛，这都给你分担了。你不出去，家人吃啥子喽？那么多人在屋里，估计都没有卧室，我就不想窝在屋里就卧室了。这个屋头条件好哦。条件好嘛，在屋里是刚开始，我时间长，在屋里慢慢来发展咯。那个我是说的认真的啊，好生考虑一下。西西下半年读书也没来个代表。再好生考虑下咱们。看这汤热和了。看嘛，这汤就适合老年人喝，洗碗的。我说就香哦。真的香啊！好了没有？好了。等下汤煲好了，我们直接上不锈钢蒸架整嫩菜哈。你头吃一碗就直接上锅蒸就行了。那锅上去弄快啊！是啊，里面的蒸汽更高的话，煮出来就更好吃。上锅蒸就可以去干自己的事，缺觉有提醒，切边加水，不怕烫手。哎，你的锅还买得好哎！加完水推回去就可以了。你要的罐子哦，房子都我的还出我说。你看嘛，双层蒸笼一锅搞定4个菜。完了。2分吧。你给它加点酱油。你看嘛，那多方便嘛！你接着把拿过来去冲一下，它就干净了。都不用洗了。冲一下刮干净了，它不是干的。媳妇儿，你上个那个汤嘛，你最适合老年人给洗碗来喝呀，你是老年人嘛，洗碗来。适合我那些老年人喝。你买那个锅回来就怕是为了方便偷懒咯。我是想起你平时在屋里嘛就没得那么麻烦了，一锅都整4、5个才好安逸嘛。一下子煮2个做又不给你传锅啊。买对了的可以。直接蒸一下就可以了，这4个菜做来了，好安逸。我们吃吃排骨。还等2天就过去了。等2天，我先吃了。